大概就完事儿了，连他第一波一技能把线清完，稍微打断一下就完事儿，稍微打断一下，看我们俩那个连播的。我打断，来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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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摸人，摸人，摸人！走走，参加阵容，参加阵容玩不了，阵容玩不了。海兵，秒，阿健秒你的。这他妈支援不了，难开的。走，集合比赛，走。你这努力。大刀放掉，兄弟，快点，快点，大刀放掉，等一下。难开的，上不了就难开的。下法线了，别急，我可以下来那个把那个叫什么，先满足，我能下来，我能下来。给你假设我下来，我给你假设我下来，让我自己开始压，抗压一波，别急。能越的，能越，他不在，能越。赶紧别人走。请求集合。哎，能走吗？跑到，没事急啊，主要是。对，再加速帮你们扛一下。哎，张迪，你在动，你在送阿迪，在送。这个也能留守，再接上吧，对。一起我东北在哪里？赶紧听吧，我混你个，武道没有定式，人生亦是如此。他就转不了身了，不转。没事。打一个跳的可以。留个技能，兄弟，留点技能。他没闪现，咱的猴子架，猴可能架。好玩的，我要记，你懂吗？走不掉了都。好。你们上楼发一就行了，我们下楼去节奏，你们发一就行了。我发一星，帮下路随便起节奏的这英雄，帮接满金。你们发一就好了，不要抢。上了节奏。没上，没上这打，日本现在。他帮他补波线。我这边操作换两下。我们下半区是铁优势的。我主要是前期帮江满进行起来，很好打的。我能传。那我们刷刷刷刷来看看。可能我可能还抢了头了，他会跑出来的。他们应该把我扔掉的，只有一个无敌了。药可以提供一下，我去上路挂。上路是打架，上路是两个，上路是两个。不会玩的吗？大吗？有大吗？好嘞，没大吗？放你，咋放不掉？奥兰过去了，看到没有？看到了。
干他妈七把！我在干、哎。能接能接，要有三三的。有复活有复活。给到。稳一点，稳一点，稳一点。发育吧，发育吧，你们可以换。你保住，保住他也，保住他发育就行。你俩别死了，四手不要死了。我让他去刷钱。你们去下午发育吧，你快发育吧，不好找，踩到战中视野。我操，那么好！哎，我们家不用双边特别高呀，双边去说有点闪避啊，这种。别上午打，上午也打的。你要就去来一场中药，你不要去单带，两个他妈上午打下午打，我支援到底支援哪边啊？我就单杀了。来一起过招，一把中过，怎么支援啊？这把没人能把你蹲边的是吧？你在这没人能把你蹲边的，这要七小满。来一起过中线啊！你这么大优势。我能起，能来吗？我能起。我不杀你，我不杀你，我不杀你。你慢慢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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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慢打。碰还没打，碰还。哎，猴子，前猴子，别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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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操！别追了吧，拿猴。哇，谁冲上来打比较好？你开上来，他们家有猴子跳棍子，你注意点。我们四手是爆炸了，本来是单杀的，竟然经济有个太乙还没对面四手灵活。真不赚了。你别人能帮你反驳啊，不是？你这个人能反驳啊？只有姜伟帮要反驳。哎，要不冲你能回来吗？我刷钱就完事了，我暴君不给他们了，暴君不给他们了。我们中间抢。龙我们可以看，看龙看龙。来看位置，看看看位置，阿里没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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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里。我在看呢。看着没猴子，看着没猴子。挤去挤，没人去挤，挤挤挤挤挤中，抱团抱团，推中推中推，中推中推。看完走短信。要打吗？他要打。他会先跳棍啊！我操，关到我。头大的，那就行，能走吧，能走吧，能走吧，死了就行。中线清了，把野区收一下，然后下线带了，别急，一会等龙，我们优势，等龙，一会下波我可以切人。OK。野区都收一下，野区都收一下。你们注意点那个谁吧，注意点、啊、猴子吧，这猴子一直跳滚地，往下给我闪现。阿里我能切了，我能切了。出盾出盾兄弟出盾出盾，别让猴子跳过来，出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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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能不能开大天眼？主播，今天要十分钟了。可以秒龙的，我们不用管。开大天眼。
秒龙嘛。秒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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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直接秒。好吧，放我，给视野吧，他一个，给视野。给视野，给视野。这样很难。有被动，有被动的，有被动就闪。留人就好了。有点破，那差点破吧。哎，中塔没有，我操！哎，我操，完了，创作没按出来，裂开。哎呦，没按出苍穹吧？过去。我操！这一波花木兰掉了两个塔，我服了。为啥呀？后方中路啊，有个小兵，把他推掉，把上线清了吧，别打别打，先推上线吧，别用秒了，射手。把你这把都飞鹰锤吧，你这把经济太低，先都用先飞鹰锤吧，不然你玩不了。慢慢打，有兵上慢慢打。阿里有能秒的。多一点吗？我那啥，我就跳跳盾了，他一看一下跳跳盾。我视野不落视野。我靠，这个没下来了，都没动弹。下一波，下一波，连风没闪，连风没闪，连风没闪。哎，我没大招啊，等我，等我大，等我大，等我大。没走吗？等我大招，没大招啊，你这种有伤害。全塔，全塔，上上上，全塔。中了一波了，中了一波了，兄弟，中了一波了。请求集合。别阿里操作，兄弟，别阿里，别阿里操作，别阿里操作。我操！来跟啊！我操！太远了，太远了，哥，太远了，太远了，跟不上呀！怎么是交闪了？跑，没你跑得快呀，帅哥，你跑太快了。可惜了，快一点。怎么是没闪现？把他红打了吧，没事，这波还是赚了。怎么是没闪现的？闪现留不住。补个状态，等龙，这波龙盘我们是优势的。你先别急，你先别急，给别回来回来，没人，快回来。让他把这里也去收一下，别急。这条龙我们要打的，可能。要对他们，他们要换龙的。不给他们换，这波双方打架。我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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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。来。我有波了，三了，三了，一波一波了，一波了。等一波限一波了，等一波限一波了。小心他会断线就行。别急别急，先把线卡着，等你把龙开了，把龙开了，线卡着线卡着。来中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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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开他们了，来中路。你这操作让我跟我去跟你了，我操！来，我关起来，我怎么关起来了？来来，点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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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开始点塔。没事，慢慢杀的，慢慢杀的。一波。
要就送一个 MVP 给我，真的你就送一个兄弟。OK， 我爱你。不一定，好像还是他的 MVP。OK， 是我的，我爱你。